看看呀，这是洗完衣裳从来也不清理清理。小人过来，咋有的？洗衣机还用清洗了？它不就是用来洗脏衣裳的？洗衣机得必须清洗，你不清洗，你知不知道里边这个脏？大人小孩的衣裳都往里追，一上回新的衣裳你不知道啊？穿上换三样样。我不清洗啊，你是知不知道清洗？这个洗衣机俺还长时间没清洗了，今天我倒上它杂包，彻底的清洗一下。咱找一条不用的毛巾和一件脏衣服放在这里边，吸附它那个脏东西。俺这是一个8自动的波瑞洗衣机，它还有这个贯通洗衣机，咱按照它这个说明使用就可以了哈。再倒上碗水，软它5分钟，然后再停下来泡泡它。你看，咱这刚打开洗衣机就软出那么些毛毛来，你看看，这都是衣服里边的。不清不知道啊，一清吓一跳啊！你看看咱这刚前期这里边这就那么脏，你现在它这里边得有多少细菌和螨虫啊？我用的就是这个水卫士的洗衣机清洁剂，它这个除菌率是99.9%，这个除螨率是100%，还能去除异味。它这里边添加了高倍的活氧去污，还添加了金属保护剂。装出那么些脏东西来，这去污能力就是强啊！咱这个去污能力虽然强，但是对咱这个洗衣机一点都不成伤害。这将来不管是什么牌子的洗衣机都可以去用。家人们，9块93针，我建议家人们拍4点的，1年都够用了。再看看这是装的什么样了来，5分钟装完了，咱再泡它3个小时。家人们，3个小时过了，咱看看，咱看看它有多么脏啊！哎呦，咱快去清去吧。